各位同学好，我们来讲解的是《经济人》杂志的导读。不过现在是示范课，真正的我讲课的话，全部我上场的，我跟我自己，对不对？但现在我是示范课，我的助理全上场了，待会你就看到我的助理。我们要把这边整篇文章把它讲解完，分成多少次不知道，我已经目前现在讲解的第二回合，请你参考前面第一回合吧。那我们现在进入下面这一段，从这边看起 But her promise 一直到这一块，我们把它贴到我们的 Google 去、Google 是我们最好的翻译呢，所以我就不用那么辛苦去翻译啦。来吧，我们来看这边说法，这边有说到几个重点，我们把这边贴给 Google，接给那个 Tracy 小姐翻译一下，来 Tracy 念一下吧。But her promise to revive the island's economy, which used to be tigerish but has grown sluggish, remains unfulfilled. Unfulfilled, 根本就没有实现，对不对？好，说我们倒向老虎般，但是并没有。Revive 这边你看得出来吗？对不对？代表说要让增长缓慢的经济仍然没有实现，虽然他的 Google 翻译不清楚，不过你抓个大概也清楚啊。承诺恢复曾经是老虎，但是并没有，所以你看的大概懂就可以了哈。当然啦，我的字典会更可怕。来，我们接着看下面这句话。哎，我们可以请他定一下什么叫做等等 ，Google 还不需要先登场。我们先来看这句话，这句话好长哦。先看这句话吧， rather than 就待会再说了。来，先听看这句话， At the same time, tension with China has grown, despite Ms. Tsai's effort to restrain the more radical wing of the DPP, which wants to declare formal independence. Declare formal independence, 什么意思啊？他们的这个政党 DPP 需要宣告有更正式的独立。但他要去 restrain 这个字，来看看在荧幕上我出现的解释，发现到哦，原来这个字是值得探讨的。我们等荧幕上出现这个单字 restrain， 好 ，restrain 这个字你会发现到它蛮重要的呢。你看我还没打完就可以出来了，抑制、遏制，因为自己的党内有不同的声音，我们要争取独立，我们要什么什么东西。那当然啦，需要抑制住，所以 rather than。这是一个片语，而不哦，而不什么东西啊？哇，我们再把这块把它听他讲完。他说 rather than maintain the current fiction that the government of Taiwan notionally represents the whole of China。也不想去维持保持住目前所做的 fiction 啊。fiction 你有看过吗？他认为这是一个假象，在这边你可以看到那边说法哈。他们希望宣布独立啊，而不是维持目前台湾政府在理论上代表整个中国的，这边应该不能是小说，这边是一个假象，就是杜撰的啦。你看 Google 翻译跟我配合就不错了，但是跟中国的紧张情况不断的加剧，哎呀，这个就说得非常清楚，紧张，你们看到那个字叫什么东西啊？那个字叫 tension。 好，所以我们要看到 tension 有没有出现这个东西啊？ tension， 刚我明明看到有 tension 出现的啊。然后呢would be grounds for war， 不管怎么讲，哎，这句话还没出现，那我们先来听听他讲解吧。Tracy, such a step,、我要再贴过去，刚刚没贴成功。Such a step, China has said, would be grounds for war. 你说只有一中吗？那这样的一步呢？他就告诉你说 ,ground 这边不是立场吗？踩的地面，这边引申叫理由。你看他讲，这一步就将成为战争的根源，就代表有立场，我就要跟你打起来了。所以各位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很多的语法可以做一个更好的发展，我们看看有什么叫做，好吧，了解一下独立好了。Hey Google, define independence. Independence, the fact or state of being independent. 就是 independent 的名词，他这句话说了等于没说，真是讨厌呢、好，再来我们下面看下去，他说 Miss Tsai try to， 这边我们先看他念到哪一块，念到这一块吧。当然右边的中文讲解，我想各位可以两边看会比较好一点，那我就把它两边的拉过来，这样各位就看得非常的清楚。可惜他没办法拉过来，他的空间就只有这么大，那没办法再说了，真可惜。如果能说起来更好，我的讲解的东西就变得更好了，但没办法，最多就只能到这么多。好，那一样我们先来听听看这句话的朗读。来 Tracy， Ms. Tsai has tried to appeal both to businessin the hope of stimulating the economy, and to workers and environmentalists,
The bedrock of the center-left DPP. Bedrock 什么东西啊？我们要看这边的说法。他说是一个基石呢。啊，他说试图呼吁企业。啊，这边有没有看到呼吁啊？一看就知道是这个 appeal。企业希望能够刺激经济，还有工人，就是劳工和环保人士。那他说这个是中左派，什么叫中左派？你自己去体会一下吧。啊 ，stimulate 这个字，我们来看看，这个才不错的。Hey Google，define stimulate。Stimulate, raise levels of physiological or nervous activity in the body or any biological system. Biological system, 他们说生理系统当中呢，给他更多的刺激，他就特别探讨这个。诶，我觉得环保人士可能有定义。Hey Google, define environmentalist. Environmentalist, a person who is concerned about protecting the environment.Protecting the environment, 你发觉听得很清楚，保护我们整个环境嘛，对不对？好，再来我们往下面走，找到这句话的句点。哦，这句好长哦。他说 end up, 最后结果怎么样做呢？ She has ended up pleasing neither. The DPP has promised to phase out nuclear power, but Ms. Tsai allowed two shuttered reactors to restart after a big blackout last year.To the dismay of Greens who object to nuclear energy despite its minimal greenhouse gas emissions. 这有点长哈。他说 end up 在英文的话呢，我们看最后也不喜欢。什么叫最后也不喜欢呢？就是两边也没讨好。在荧幕上你有看到这个 neither 是代表两者任意都不。你看他就没有 ，Google 就没翻好，但他尽力啦，承诺对不对？这边讲逐步淘汰。这我就不念了。好，然后呢，他允许这个两个关闭的核子反应炉啊重启，干嘛呢？因为 blackout 去年815发生了什么事情？大规模停电，看到没有？815哈 ，to the dismay 这是一个语法啊，尽管令什么什么什么失望，但这边可能令尽管你看这边就没翻好了，这个句型不太容易哈。To the dismay of the greens 啊 ，green 这边不是指绿豆先生啊，是环保人士。这边只要念 object， 我们听听看这几个发音吧，把后面这一段再念一遍。To the dismay of Greens， 预备。To the dismay of Greens who object to nuclear energy despite its minimal greenhouse gas emissions.、Greenhouse gas emission， 尽管这个温室气体排放已经降低了，但是 object 它刚念出来啊，这个叫反对。所以以劳工之名，看到没有 ？In the name of workers' right， 好，我们看到这个说什么？来 ，Tracy 把这一段念一下吧。In the name of workers' rights, she issued new rules on working hours, which companies denounced as unduly rigid. When she modified them somewhat, unions howled. 哦 ，denounce 这个字叫什么东西啊？这个叫谴责。在荧幕上你们看到 denounce， 我们看这个字 ，denounce， 这个字哈、啊，它的背法是。哎，欢迎来上林文老师的课才会知道，你刚刚有稍微看到 denounce 哈，这边有轻的讲过分僵化，你完自己对照一下就可以了。所以他后来做多少做了一个修正，不过修正之后工会叫起来了。好好，你知道吗？这个字在哈利波特里面 Howler 加个 ER， 如果打个 Harry Potter， 这叫什么咆哮信，有没有听过？大吼起来了啊！你看这封信做得很好啊，你还有一个大嘴巴呢 ，howler。所以各位同学啊，我们现在就可以看到很多的重要单词，一步步的慢慢推。那我讲的很详细吗？没有，你要上我的课，线上课才会详细，有付钱有牛肉嘛，很正常啊。首先来找我吧，林文老师上传的课程有多少啊？林文老师上传的课有5843，很多人都不知道我上传了这么多，因为我全部锁上了。对啊，就不到一点点的课程是公开的。哪天我被上帝揭露之后，全部 delete。OK， 找我吧，我们云端再会，拜拜。